你有没有杂粮烘干的困扰？电烤箱烘烤温度高，且用电成本较高，热风烘干效率低，烘干时间长。下面给大家介绍一款新型的烘干设备——杂粮微波烘干设备。利用微波特有的穿透性，物料中的极性分子吸收微波后产生振动摩擦，使物料自发热，从而快速蒸发出物料中的水分。整个过程只需要3到5分钟。通过输送带将物料输送至微波枪体内，可实现全自动化工作，无需人工辅助。该设备同时具有熟化和杀菌的功能，可根据不同需求来定制。